齿，刚才有没有看到？有。止痛穴哈，止痛，不管全身哪里发炎在痛哈，很痛，痛到不行哈，止痛穴赶快贴，马上就可以，不需要药物，好就可以止痛。还有退烧穴、咳嗽穴，好，这个都我们常常会运用到的，对不对？这些穴道我们经常都要运用到，所以要不断的练习，要不断的练习。对，好，我们先来讲退烧穴好了。退烧穴跟咳嗽穴其实要一起讲。退烧，课本的22页就有了。课本的22页。之前我要讲退烧穴跟那个咳嗽穴这个过程应该讲一个故事大家印象会深刻。好，每一次开学无论哪一期，我经常会重复的说一句话说来上经络课不要背，听故事就好。有印象没有？我讲了10几年了听故事就好，因为听故事你会印象深刻。如果你看文字，你看过你一忙又忘了。尤其我们这社会人士退休人哪看了一本书和你高都是文字看了都爱困。为什么？目睭老花啦，对，无想要看啦。我讲了有理无啦。所以呢，来听我一个故事几年前我一个小女儿，我小女儿在住日本嘛她去10几年了。有一次呢，她打电话给我，在晚上我在社大上课的时候打电话给我，然后打进来的时候我正在上课，那个时候在光明班。接到电话的时候，平时我不会接，在上课时间有电话来我不会接，我认为要尊重所有的上我课的学员，所以这个时间我的工作是在上课，不可以接电话。可是我就感觉好像这个时间会打给我的一定不是我的学员，后来我就转头看一下手机。日本打来的，从日本打来的，我想说，你嘛知影我在上课啊，竟然这个时候打电话给我，一定有足急的事，我就跟学员讲一下，跟同学们讲一下，我接一下女儿日本打来的电话，大家说赶快接，我就接起来之后，对方从那个电话中微薄的声音告诉我说，我生病很严重。我现在发烧，我已经生病3天了。那我把那个手机都放大，那个学员都听得到嘛我生病已经3天了，我也没有能力，我没有体力出去吃东西，可是我还在发烧。妈妈，我说会不会我们就天人永隔，我会死在这里？他跟我讲说，我会不会今天就死在这里？至少这通电话报告让妈妈知道，报告让我知道说怎么不消不息，他是怕这样的表示他很痛苦，表示他已经没有气力了，最后求救了。前面还不能走。结果呢，我就电话中这一头，我就跟他说，发烧你怎么到现在才说？他说我以为很快会好。结果呢？我说来，妈妈的课本还在不在你身边？那时候是旧的那一本。我说你打开39页，我们这一本新的我放在22页。结果他就打开了之后，退烧穴。我说你打开看一下退烧穴。退烧穴呢？我说你没有针嘛你就把缝衣针，因为一般人都会有缝衣针尤其住在家里，他就是他的宿舍嘛。我说你把缝衣针拿到瓦斯那里烧1分钟，那个针红了，杀菌了，你不能再去碰水针红了让它退了大概1分钟2分钟退了，你还不确定它有没有退，你用手碰一下，可以那你就耳尖刺一个洞，2个耳尖都刺一个洞，大椎刺一个洞，大椎所以课本22页那个穴道，大椎刺一个洞，耳尖2个刺一个洞，就这样总共3个洞。结果他就照做，电话还没有挂断，就这样子照做，听着电话指示就这样做，照做。做完之后，他马上就回那边的声音就说：“妈，我现在感觉身体在冒汗。”
就有湿湿的汗冒出来了。好，湿湿的汗冒出来，我问他说：“你有没有喉咙痛？”他说：“不知道，我已经昏了。好，只知道说吞口水有点紧紧的，这个就是了。”后来下课回去以后，我回到家的时候，我们9点之后下了课，回到家大概9点半10点呢，我就跟他通电话了哈。通电话他说有好很多了。他居然那个时候在上课的时候，他跟我说，我现在好想，我说你现在在冒汗，你就要去喝水。他说我没有热水。我说没有热水，赶快去烧一杯，烧一杯也好。他居然跟我说热水器坏了。烧水器坏了，我说那就用瓦斯烧，一杯也好，马上喝，慢慢喝，热热的，哈。然后我说你接下来就要去买柠檬，哈，去买柠檬皮，柠檬整颗柠檬，日本柠檬很贵嘛，还是要买柠檬回来煮。他说他没体力，我现在肚子想吃东西，好，我说好，那你想吃什么？我现在在台湾哦，他在日本，我问他说你想吃什么？他说我想吃稀饭，好。我想吃汤了，我说对，你要吃稀饭，好，那所以呢，你要去拿一些米来煮稀饭。他跟我说我没有米，我没有米，我说好，没有米要去买，你去楼下附近买。他说好，我等一下先喝一些水，我去买。去那个全家便利商店，他们楼下的隔壁就有 Seven 呀，有 OK， 有全家哈。所以他就去全家买一些米，他就煮。然后我回到家9点半了以后了，我们就通电话了。他跟我说他也好很多了，那吞口水是会痛。我说那就是喉咙发炎，你感冒喉咙发炎，好。那退烧了之后，他问我说，那我晚上还会不会烧起来？我说没关系，晚上烧起来就是有在发炎，继续再吃一次就好。所以他半夜有再吃一次。然后隔天早上，他去超市买了柠檬回来，就开始煮柠檬皮煮水。我就这样教他这样喝，就这样连续喝了3天，他就好了。喝了3天就好了。好，我把这个过程跟大家这样子细述啊，有一个重点，我要让大家再清楚再听一次很重要的观念、关卡、方法啊。当人会发烧，一定身体有在发炎，细胞在发炎，我们的白血球会开始起来打仗。当我们白血球起来打仗，发烧，人体的体温没有超过43度都比较危险。啊，老师，43度哎，我们烧派去呀，我们都会很紧张嘛。38度了就紧张啊，对吧？你不可能让自己到43度不处理嘛，对不对？所以只要保持它退烧就好。再来呢，要观察什么？观察这个烧的原因是从哪里来的？喉咙来的，还是器官来的？还是哪里不知名的？如果不知名的，你就要更注意了。知道是喉咙发炎，那就容易了，因为这是一般的问题。那如果是不知名的，莫名其妙，哪发烧啊，无头痛啊，无流鼻水啊，无咳嗽，发烧是什么原因？你那个就要2-3天内真的就要好好观察，真的需要找医生，一定要尽速找医生，因为身体有哪里在发炎，有哪里在发炎才会发烧，要找到原因呐。那一般的很容易就是流鼻水，流鼻水初期的感冒会流鼻水的话，不见得就只有流鼻水哦。流鼻水之后第3天就会喉咙痛，因为鼻水流出来的鼻水，你一直往内流倒流，那个鼻水是很毒的，那叫毒物，身体的毒素。那个打仗过的毒素，那个鼻水一定要让它流出来，没有流出来，它往喉咙进去，喉咙就会被侵蚀、被腐蚀。那腐蚀之后就会喉咙破洞，也就会喉咙痛。那喉咙痛就会咳嗽，喉咙痒就会咳嗽。所以如果发烧这3个洞，等一下我们会来做示范。那如果是咳嗽，我们知道是咳嗽、喉咙痛，初期第1天感觉喉咙痒的，很想要咳，又好像还没有那么严重，这个时候就要1口珍珠粉赶快进去了，不要让它发生。珍珠粉进去，让它化掉所有的过敏，喉咙前端
化掉所有的过敏，好，化掉那个即将要爆发的病菌。珍珠粉很好用哦，要懂得会用，懂得使用，不然你身边珍珠粉啊，坑的呀，坑10年、20年，无猜物件，放着就要懂得用，哈。那如果呢，这个珍珠粉已经吃了，他说老师你讲的喉咙痛吃珍珠粉，我有吃啊，可是没效。有些人说真好用，我吃一次就好了。有些人说我吃了没效，原因是什么？不是珍珠粉没效，是因为你的喉咙的咳嗽的发炎的地方已经到达绒毛，喉咙头的绒毛，喉咙头的绒毛只要发炎了哈，你吃珍珠粉就不够了，因为它不是药，它只是帮助你增加抵抗力来打仗而已。然后这个时候要吃什么？吃柠檬皮煮水。那柠檬皮煮水是整颗柠檬哦，不可以削哦，不可以削哦。柠檬整颗柠檬不可以切，除非你有像我在喝柠檬原汁的人，我们每天都会有柠檬皮，对不对？我们整颗柠檬皮柠檬汁被我们喝完了嘛，那个就有皮。没有在喝柠檬汁的人，你就整颗柠檬不可以切，不可以削皮，整颗丢在锅子里面，大概3、4颗吧，大约就好，3、4颗，大概2500cc、3000cc 左右 ，OK。滚了之后，小火20分钟，15分钟也可以，比较好喝。20分钟稍微苦一点，敢喝苦的人就20分钟，不敢喝苦的人15分钟就好了。那为什么不能切开？切开你就没有你直接就让柠檬汁里面的维生素就出来了，没菜。你要不切开，让里面的综合的里面的维生素要透过柠檬皮把它的黄酮类释放出来，目的是这样，所以才可以帮助你止咳。所以柠檬皮煮水，如果你吃了3天，你吃了3天还没有好，那就不用吃了，不用吃了。为什么？因为你的咳嗽已经不是只有绒毛的问题了。喉咙头的绒毛，柠檬皮煮水，它是有黄酮类，它可以助绒毛消炎跟润喉。但是如果你咳嗽已经咳到第8天了，第7天了，第8天你还在喝柠檬皮煮水没有用的话，就不要喝了。好，医院你可以坐哪里？班长，医院来，医院这边有位置，这边，好，所以咳嗽如果超过5天、6天、7天、8天，这个都已经进入了气管头，这个时候喝柠檬皮煮水就没有效了，所以柠檬皮煮水你喝3天有效就有效，没效就没效了。喉咙头的那个气管口过敏了、发炎了，要吃冰糖炖水梨，冰糖含着冰糖1小颗冰糖，你会觉得舒服一点，或者冰糖炖水梨更好。那冰糖炖水梨的话，你可以把皮水梨要洗干净。第一好用的就是粗梨，第二个季节不是粗梨的季节，哪里买粗梨呀？又来要买晒，洗好清气，皮削掉，不是丢掉哦，碗公，然后把皮放在碗公的最底下，然后不是有皮削掉，不是梨子吗？不是白色的吗？你也可以把它切一切，你也可以挖一个洞，就直接放在皮上面，然后把冰糖弄2汤匙，不用多，太甜你也吃不下，1、2小汤匙，然后就去电锅里，你就盖个盖子放电锅，电锅外要放水，电锅内不可放水，就是那个水梨的碗公里面不可以放水，电锅外要放1杯水。炖完起来，你会发现水梨的水已经跟冰糖融合了，融合了之后喝汤吃那个水梨，这样子的，3天的柠檬皮煮水没效的人就已经进入气管了，这个时候就要喝冰糖炖水梨，这样。
这样就会有效。那如果呢，最后还在有很多人感冒之后啊，吃了药，吃了西药啊，不能说，我不可以讲说不能吃西药，看每一个人的因缘，你自己。我现在这课程是希望带给大家，就是你要知道你身体发生了什么事，敏感度够高，怎么保护自己，不要受到感冒之后还受到药物的伤害。因为当吃了药物之后，那个代价是什么？你的身体里面，因为药物是极寒的物质，药物极寒的物质吃进去之后，可能3天感冒、发烧或咳嗽感觉好了，第4天感觉就没咳了，就不再去拿药了。有些人拿了2回合，吃了6天，第7天感觉又好了，不去拿药了。然后不去拿药的，再隔1天，感觉好像又有一点痰，然后讲话讲3分钟，讲了5分钟，在台上的人就是我们以为他感冒没好，对不对？台下的学员会说，老师你感冒还没好啊，你要吃什么呢？让爆沙的加上让爆沙加上，然后这样的人他其实不是咳嗽了，如果感冒超过9天，不是滤过性病毒了，不要再以滤过性病毒的方式再吃药，不然那个伤害更大。为什么？滤过性病毒在我们正在发炎的时候，我们的身体的机制白血球会起来打仗。我现在告诉大家一个观念，当我们白血球起来打仗，你就会发烧。所以会发烧的体质你要很高兴，你不会得癌症。会发烧的体质，也就是你的身体的围墙，抗体的围墙很高。病菌来了，我一定要跟你打仗，我一定要打到赢，我绝不让你的，所以就会发烧。那么会发烧的体质，也就是基本上他要把病菌烧死，想要把病菌烧死，你就会发烧。所以我们只要控制好，只要控制好，等一下给慧玲一个位置。慧玲来这里。迟到爱谁家？迟到人爱谁家？我下当然过你来迟到给谁家？哎呀，开玩笑的啦，不要那么严格啦，我们又不是小学生。迟到的人，各位迟到的人我要更爱他，为什么？就代表什么？代表他有多忙啊，还搁较安怎赶就要赶来。你讲老师，我老拜都没迟到，对吧？你不会的，你知道吗？没有一个人愿意迟到，对不对？是因为真的是太忙了，可是我又觉得我这么忙，可是我不想舍掉这个机会，所以我一定要再怎么迟到都要赶来，对不对？这叫成人教育，终身学习嘛。这个要敬佩耶，真的要敬佩耶，各位，我们不是小学生哦。我们也不用人家鞭打，对不对？我们也不是国民教育，也不是国中，也不是高中，那我们没人怕，没人讲，对吧？所以自然而然，我们很尊敬，我们要非常尊敬很忙碌的人，再怎么赶，他都会赶着要知道他要的东西。好，回来我刚刚讲的我刚刚讲什么？水梨，好，所以呢，冰糖炖水梨吃了，假如2天，你吃了第一次，如果感觉很舒服，你就吃2天。基本上吃2天，你的气管口就会好。然后如果感冒超过9天的人一直这样子讲话讲没2句就讲没3句就然后这样的情况会一直拖好几年几十年有很多人就这样拖几十年一辈子，然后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就说我跟他都不会记啊嘞，别人会感觉。熟悉的人已经麻痹了，不感觉。跟你刚认识的人说，你怎么你自己也就忘记你这个动作了，可是久了以后，其实这个叫做慢性过敏咳，这叫慢性过敏咳。慢性过敏咳是什么？肾虚了，肾脏虚了，肾脏虚了就会慢性过敏咳，加上什么？加上这个地方咳嗽咳久了，超过9天还在咳，这里一定要拔罐。
咳嗽超过9天还在这样子正咳正咳，你知道我们咳嗽咳一次哦，一天当中一伸出去哈，我们的肾脏付出的代价是你一天要讲话的力量，你一天要讲话的能量哦，你一声就讲完啦。所谓讲完就是能量就用完啦，你还有多少能量？那你说一天咳了100声，我跟你讲，这个人一定疲累的。所谓疲累的人啊，疲累的听有无？很虚脱，然后眼睛都很重，连手都很重，连脚都很重，连想走路都很懒，都不想出门。然后虽然已经感冒看起来好像好了，然后就很累，然后就整个都很累，因为他没有体力了，他的体力衰了，很衰，很弱。所以感冒哦，超过9天吃药伤害更大，肾会越虚，肾脏越虚，也就是说你肾脏的精髓用完了，已经用预备油了啦，优力油啊，优力的体力用掉了。很可惜呀，所以要吃补。如果超过9天，感觉就老师，我总觉得这里有东西嘞，感觉又好像咳咳没有东西嘞，可是感觉就好像喵喵嘞，吃个补吧。吃什么补？跟姜有关的东西，大量的姜没有吃素的人，我建议你们就吃一次麻油鸡。麻油鸡哦。有呢，我有在吃麻油鸡呢，没有好哎，而且听说吃麻油鸡，咳嗽的人吃麻油鸡会这样缩起来呢。我们都有这个观念，我们都有这个观念。其实那个都是以讹传讹，你听人安尼讲，你就惊到啊。事实上，麻油鸡我在讲的麻油鸡，跟你想象的麻油鸡可能有落差麻油鸡是鸡这么大只，姜就要这么多。姜就要这么多，麻油一点点。吃素的人就是那个不要用鸡就用鸡蛋来代表，鸡蛋就用煎好。做法一样，最后要吃的时候煎2个荷包蛋，就放在那个麻油不要讲就麻油姜汤里面，麻油姜。那怎么做呢麻油一点点，姜片都切好了。如果鸡这么大只，你的姜就要准备这么多，姜片都切好了，放在锅子里面，袂使有臭搭。所以不是安尼拉呢，不是安尼。那安尼煮菜那是安尼在拉，咱就知影伊不是厨师。厨师袂安尼拉，知影无？厨师袂安尼拉，安尼拉是咧挑好看，表演是这样，这是表演。所以锅子里面的麻油一点点，然后姜片都下去了，姜切好之后是不是湿湿的？湿湿的，对不对？湿湿的，你要让它炒到干掉，把麻油跟能量都吸在姜里面，搁无臭搭，搁打，没有烧焦，但是姜片搁干扁的，要炒30分钟哦。所以那个在锅子里面是安尼吐落去，看一下我最好煮，我是用嘴巴煮哦，我只能用嘴巴煮哦。你叫我亲自煮是很难的事哦，我用嘴巴煮吐落去，挑起来，目的是什么？不让它粘锅就好了。它粘锅，你若安尼挑底下还是臭搭，知无？你若安尼咧挑，足够煮的人安尼咧挑，底下还是臭搭我还有臭搭就是安尼吐落去，松一个，吐落去，松一个，吐落去，松一个，让那个姜贴在锅最底下锅底的，完全时间不会太久。那这个时间，所以要站在那里要30分钟。所以假如你煮多，一定要轮流。无徛遐30分钟，会忝的，你迄2只手呢好了之后呢，姜好了，大概30分钟，干扁了之后呢，就把那个鸡放下去，鸡要先切好，放下去，让它拌一下之后，酒就放下去。拌大概5到10分钟，酒就放下，酒要盖过它。敢喝酒的人就酒多一点，不敢喝酒的人酒少一点，酒就要盖过它，煮个大概5到10分钟，水就下去了，水就看多跟少看个人水就下去，
让它滚。如果你们在外面买的鸡啊，哈，是最好不要买那个激素的哈，打针那个嫩的臭臭味，你要买放山鸡才会好，猪都能够动较久啦。所以大概煮个20分钟，像农场的鸡煮40分钟也不会烂，因为自己养的嘛，对不对？不会烂。那如果你买的鸡，你要买放山鸡，好，放山鸡呢，大概炖个它20分钟，你要把鸡块拿起来，鸡才不会烂掉。鸡块用夹子拿起来哦，其他那锅子里面是什么？姜、麻油、酒，要让它释放吐出来。姜刚才把麻油跟那个热锅的能量都含在姜里嘛，你要让它花50分钟或者1个小时慢慢吐出来，小火吐出来，盖子不能，锅子不能不使看挂啦，不能盖盖子，不然那整锅就糊掉，整锅会糊掉。好，然后这样子呢，如果是比如说体力很不好的人，或者是咳嗽完超过9天还在咳的人，好，那很虚的人，你吃一次看看。吃素的人，刚才做法都一样，只是没有放鸡而已。好，那蛋也是这样，不是事先做哈，你煮一锅吃好几天嘛。蛋呢，想吃的时候才煎个荷包蛋，然后放在那一碗里面，就这样吃，因为增加蛋白质，好，增加蛋白质，然后那个热能都够。麻油鸡，其实麻油鸡非常好，那是我们中国传统传承下来非常棒的一个食补，哈，一定要会做。现在年轻人不太会做，一定要传承。好，那我们可能网络看的，还有你自己想象的麻油鸡啊，现在年轻人不太会煮的，就看网络嘛。啊，网络看看啊，麻油鸡哦，啊，就切2、3，我看2、3片姜片哦，这麻油鸡哦，只有味道而已哦，哈，那叫做欺骗自己。那个麻油鸡是欺骗自己，那吃无什么作用啦，就是吃好吃的呢。你要吃到你身体哈，安尼卡恰片呢，暖和变干，然后舒服，然后吃起来之后，吃完之后哦，你也就好困了呢，这样才叫做真正身体有补到，这样知道哈。所以如果呢感冒之后超过9天，你这个地方有一些痒痒的，你一定要滑罐。一定要滑罐，滑罐跟刮痧、跟拍打、按压、按摩都不一样哦，不一样哦。所以为什么课程里面会教大家刮痧，好，滑罐、拔罐，哈，甚至按压、拍打，因为处理的层次不一样。滑罐是把筋膜拉开，所以滑罐很痛啊，好，但是不用久，滑罐就是1、2、3、4、5盖就好，有香不？有香不？我在讲有没有？我刚刚在讲麻油鸡，有没有觉得很好吃？我看你嘴暖跟舌在，来跟我做一个。吞起来，有人口水在流了，所以我在讲滑罐，我在听，好吃哈、哦。我很会煮哦，我用嘴巴煮。我讲完，有人就会煮给我们吃，哈。说了一嘴的好菜。对，说了一嘴的麻油鸡，好吃的麻油鸡。好，所以滑罐做完之后，如果你的身体热能够，基本上你的体力应该很好，你可以世界旅行了。我跟你讲是很绝对哈，好。一个会对身体知道机能使用的人，跟一个不懂的人是真的用法是不一样，哈，一样麻油鸡哈，煮起来哈，加的是吃好爽的，哈，搁加那个袂刷嘴，哈，如果吃到我刚刚讲的这样子的麻油鸡哈，我跟你讲哦，你会哈觉得哇，这人生太好了，几乎简直就是美食哦，哈，而且吃了之后全身热能很够哈。好，回到我们刚刚讲到咳嗽穴哈，刚刚讲到退烧穴嘛哈，那如果咳嗽很久哈，其实就要补了，而不是一直要吃药，一直吃药，那个不会好，一直吃药没有人好过，
没有人好过，因为越吃只会越严重。好，因为我们的筋膜被药物怎么样缩短了？就像我刚刚在讲到说白血球，白血球正在打仗，如果我们给它退烧药，塞肛门好了，肛门我们以前都会这个小孩子塞肛门，因为我就怕他烧起来，脑袋烧坏，对不对？塞肛门，括约肌也会如果常常塞会失能，1、2次 OK。好，吃退烧药就是在告诉我们身体一个讯息，说白血球啊，你慢下给不好。好，我发烧，我自己会处理，我药下去就好了。白血球退后，就是在告诉我们的白血球，你不用出来打仗，我不需要你。你的白血球最后会被你怎么样？宠坏？不是，会被你觉得你都不需要我，我就只好退到幕后了。身体的那个保护机制就会退潮。你要让你的身体的本身原有。跟着你这一生一世的身体的免疫功能你要让它随时都很努力，愿意保护你，所以不要随时让自己用药物来残害它。药物攻击这是以前我们的这样子的这个年代、这个时代的教育是没有的，没让你安尼跟你讲。好，但是慢慢现在西方医学也都慢慢在兴起一股一股良心西方医学其实这几年在兴起一股良心，在告诉人类说，真的，人体本来就有免疫机制，人体有免疫机制，我们只是被吓坏的。好，再来我们讲咳嗽咳嗽穴，讲咳嗽穴。刚刚是咳嗽，但是讲到退烧穴嘛，现在讲咳嗽穴。咳嗽穴也是22页，对不对？好，咳嗽穴呢，刺少商。虽然我们的课程社大的课程是不可以侵入性，对不对？但是我要很勇敢的跟大家说，这样的课程呢，我没有教大家去当别人的医生。我要告诉大家，要学会保养自己。保养自己这样的侵入性呢，只是在自己的肺经正在咳嗽发炎的这一条经络通了就好。所以血出病除这句话不是我说的，我是在把我们老祖宗经络的《黄帝内经》的传承下来，把中医论述的记载告诉大家这个真实的故事。当一直咳，喝水都没用，吃药都没用，要做3个穴道，一个就是少商。少商穴呢，一滴血呢，自然马上喉咙就松了。这个时候你要趁着喉咙松，把你的背部从眼睛，因为会咳嗽一定是感冒嘛，把眼睛往头部这上面，然后一直到屁股，一直延续到全身，全身的那个被绑紧的、被风邪已经侵略了这些肌肤，全部要让它代谢掉，一些邪气代谢掉，风邪从背部代谢掉，那所以要压生脉，刺少商压生脉，按经渠，经渠穴。经渠穴呢是肺经，可是为什么在中医师在把脉的时候，一定是这3只手指头放在这里，第1只手指头要放在太渊穴，第2只要放在经渠，第3只在列缺。为什么我不讲太渊，我也不讲列缺，我讲经渠？因为这每一个穴道通达的机能机制是不一样的。就像合谷跟灵谷跟肩骨跟三尖功能也不一样，对不对？一样是大肠经，功能就在隔壁而已，功能是不一样的。因为里面就像十字路口，而且交叉的穿插的巷子，身体里面，所以经渠穴呢直通达气管，经渠穴直通气管。所以你在咳嗽痒痒的时候，你按经渠，气管会通。少商也是。少商直接你的通达你喉咙的绒毛，马上你的喉咙绒毛一滴血就好，不一定会有血有刺到就好，有开口处就好。
只要有开口处，喉咙就松了，哈，所以刺少商压生脉，按经渠，按完之后背部松了。为什么刺少商喉咙松了还要压生脉？就是要让它代谢出去，把你一病的感冒的一些那个病菌全部让它流动。再来，好，按经渠就是通达，好，通达全身的什么？全身的开口处。所以这3个穴道很重要，一定也要学。好，我再把止痛穴讲一下哈。止痛穴呢，人体哈很有趣哈，无论你身体哪里在发牙齿痛啊，哈。哪里在发炎的痛啊？你痛到实在不行啊！有一次有一个学员他去打一个针呐、啊，去基隆哪里打针啊？不知道打什么针，美容针还是什么针哦，我忘记了。打美容针，我记得他打什么我忘记了，就打美容针。美容针打完之后，哦，打蟹足肿，我想起来了，蟹足肿去打针，打完之后他痛到整个一路上痛到趴下，趴下怎样哦？痛到不行啊，痛到不行，然后打电话给医生，医生下班了，因为他是晚上嘛，然后回到桃园，说医生下班了，然后痛到不行，你能让他痛到隔天吗？没办法嘛，好，他就跟我讲，我说好，你马上过来，差不多10点呢，好，新同学啦，他不懂，如果学过那个止痛穴，他不会需要找我的，好。我就说你马上过来，不过他住附近，主要是住附近，没有很远才方便嘛。好，我就帮他贴止痛穴一个，止痛穴一个，这食指跟中指中间一个骨缝往上延伸到骨缝夹的这个地方，好，骨缝夹的这个地方一个，再来这里我就多贴几个，这个地方我就请他弯起来。弯起来，这里有个大肠经的曲池穴，弯起来，手肘弯起来，是不是有个线条？曲池穴，先从这里找止痛穴的位置哈。曲池穴呢，往旁下来大概两个指节，你的指节的2个指节，好。再来，我这个指节找到了，先找到曲池，找到指节，找到了，这个叫手三里。手三里找到之后，你就找出它的三角形平等的三角形，这个点叫做止痛穴。平等的，这个长度跟这个长度跟这个长度要一样长，那个就是止痛穴。一贴下去，它就缓和了，它就好神奇哦，不痛了哈。牙齿痛啦，打针的痛啦，不管哪里痛啦，脚痛啦，腰痛啦，实在痛到不行啊。好，那你说，如果已经去打针了，已经痛到不行了，可能药物放很重，好，可是那个针打完，听说后来我也问他，我说你打那么重，打到你痛到不行哦，后来月经乱掉了，打完那个针，蟹足肿好像消一些了，可是月经乱掉了，你看哦，好了一样，有没有？好了半样，你不能讲好半样。一样还没有全好，然后一样又来。他为了蟹足肿，有好吗？有好一点点啊，还没有全好，可是不敢再去打，为什么？已经月经都乱掉了。他们3个女生听说就去打，然后3个都乱掉，所以不是只有一个嘛。如果一个的话，我们不敢确定说打那个针是乱掉嘛。3个女生打，3个都乱掉。好，你看付出代价很大哈。好，来，我们现在来做实操哈，待会我们。来不够，这个地方差不多这个地方，然后在这个地方，因为没有等长，这个没有等长，等长，对，要等长哈。好，因为我们今天人比较多哈，我想我做2次，好吗？这边的人先来，这边的人等一下已经会的人就不用看了，是我们的旧同学来，等一下还可以协助不懂的人，好吗？我现在找谁呀？干脆姐姐来好了，因为你已经画了，你到前面来，你已经画，来。